你信任我？你是我同学嘛？你怎么会和我打游戏？不是你邀请的我吗？你拉错了，你忘了？但是，你怎么会在我的 QQ 好友里？ 这种曾经用小号偷偷加你 QQ 的事情需要解释吗？你有健忘症啊？你是不是还想问我今天找你来干什么啊？你有微博吗？有啊。那你登录微博，去我的微博看看。 女神推荐的净化器，买买买！晒单，一次最后一单，买完回头一看，商品已经卖空下架了，也晒一个，差点没抢到。乔晶晶上同款就发这么一条，多少钱啊？哎，这鞋月一轮，你老公不是在那个合作的公司吗？去问问。问了，他说他们没请，之前问过小明星，都要30万一条，怎么敢想乔晶晶啊？我老公说卖空了，还有好多订单，备货少，没想到会发生这种事儿啊。话说之前唯一的宣传就是所有员工发一轮朋友圈吧。 这下牛炸了！为什么？我又没有这类代言，又不会冲突，支持一下祖国的航天事业吧。谢谢。哎，你也太不厚道了！我以为不厚道，是骗我说单位要打王者荣耀的比赛。没骗你呀，我确实是要打比赛的。你不知道我是王者荣耀代言人。 哦，有甄子打开游戏会看到你送铭文的活动。几个月前，我的一个微信好友把我打游戏的视频录下来，然后就发到了营销号上。你也知道我打游戏水平嘛，所以一个月之后，我要去和职业选手同台比赛来证明一下我自己。嗯，所以就发生这些事。你和职业选手？不全是职业选手。 有5个幸运玩家，加上我一共6个人，4个职业选手，1边2个。你觉得我打游戏的水平怎么样？如果参加比赛的话，队伍里多一个你，我也不一定能赢。所以，你想让我教你？可以吗？ 哦，不是之前在网络上的那种，那种也太没效率了，最好是能够面对面的教，反正你也是这段时间正好在放假，应该也不会耽误你工作吧？是这样啊，我没有看过职业赛，不了解他们的水平怎么样，不知道能不能教你。没有关系啊，反正我也不会找别人来教，你知道的。你信任我。 你是我同学嘛？于图，你教我数学吧，我请你吃香酥鸡。好。真的。 你心甘情愿的，啊，那不挂了，回去打游戏吧。哎，等一下，你父母在，不太合适吧？谁跟你说我父母在的？我父母在老家呀，我家里只有一头净化器。比赛是下个月几号？ 第2周周日10号，时间有点紧，我们现在开始。开始什么？这个游戏我最近才玩，还没有系统的研究过，所以还不确定该怎么教你。不过，可以先把你这几天同我们匹配时犯的错误说一下。这么快就进入学霸教学模式了吗？
先来错题集。多嘛？还好，十几个。